鏡の前ピタッと並ばされてこれが永遠なって勝手に決められて柔らかい声出せるけれど返事は求められてへんのやろリボン結んで可愛くして喋らん方が。大家早安，今天要去箱根，然后其实原本今天是要去河口湖的，但是因为我们一直忘记买巴士的票，然后直到昨天晚上大概凌晨12点的时候才想到要买，所以就没有买到票。结果我们就想说去附近看哪边还能看到富士山，就临时跑来箱根玩。那因为要坐比较久的车，所以早餐就吃便利商店的饭团跟水，好吃。我们现在要走上去箱根神社，山上空气超级好的，而且阳光穿过树荫洒到地面上也很好看。那我们海边跟山上都去。对啊。太阳超大，大到我的墨镜整个都变成黑色的。然后因为那时候日本的流感好像还蛮严重的，所以我出去又戴口罩，就看起来就像一个不知道哪里来的怪人。然后我们接下来要坐海盗船到桃园台港那边有缆车可以坐上去大永谷，但是我们下来的时候还要再等一下，所以我们就先跑来这里买点心，我也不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但总之就是外面是两个像饼干的东西，然后里面是冰淇淋，我买的是巧克力口味的，我觉得还蛮好吃的。我们现在要坐公车到箱根町港那边，那边是海盗船的初始站，所以会比较早能够等到船。然后那边刚好也有那个箱根驿船的终点站跟第二天出发点的那个牌子可以拍照。这个路口过了之后，就可以看到箱根驿船的初始，就是终点站跟出发点。箱根驿船就是每年1月2号跟3号的时候会举行的，就是马拉松大赛。第一天会从东京跑到箱根泸沽湖这边，然后第二天再跑回去。然后有部动画就是以这个赛事为题材，超级好看，大家都一定要去看。然后这边是驿船的博物馆，这些其实是有参赛的大学，但是我们的船快到了，所以我们就没有花时间进去看，有点可惜。
然后因为我们买的是头等舱的票，所以好像还有送这个手环。然后我们现在已经到桃园台站了，就想在现在这边吃个午餐，等一下再上去坐缆车。这个是我们刚刚坐船，然后我点的这个是应该是什么鲑鱼欧姆蛋饭之类的吧。然后我还点了一杯抹茶拿铁跟一个沙拉，也没有说很好吃，也没有说不好吃，就这样普普。然后等一下打算上去坐缆车到大永谷那边。然后各位跟你们说，刚刚吃完饭，然后上来到这个叫搭缆车的地方的时候，就看到自己现在有新世纪福音战士的装饰，然后还有一只初号机，超级开心。然后这边是他们的私福利会，这次竟然带了一个小包包在身上，然后名字上也很可爱，主轩那个姿势，两个不一样的背景，超可爱。现在到大永谷了，外面超级冷的，所以我们现在纪念商品店这边吃他们的黑蛋，它超级黑的，哎呦，真的没有在热，没有卖热的哦。这里什么东西都要跟黑蛋扯上关系。刚刚还有看到黑蛋奇卡哇，然后外面的那个喷烟蒂好像就是长这样。其实我也不知道到底有什么可以看，而且因为外面很冷，所以我也没有一直在外面。这边可以看到富士山，但是外面真的冷到爆，然后风又很大，那个相机手机根本就拿不稳，所以才会拍出这一坨很晃动的东西。我们等一下不会是要在这里等那个吧？富士山，用眼睛看其实超级清楚，但是在照片里面、影片里面就是有点糊糊的。因为天气超级好，所以富士山看得超级清楚。超可爱小车车，你看看你。
边是它香根汤本的 Ava 屋，然后里面就是有卖各种 Ava 周边，然后也有香根限定的 Ava 周边。但因为店内是禁止拍照，所以我就没有拍。然后这个真的超级可爱。我们现在回到东京了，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吃在我们饭店附近的一间红城烧肉。这间烧肉就是在去家庭餐厅吧漫画里面成田宽儿在充实去吃的烧肉。然后我们点了他们漫画里面他们点的那个套餐，这间烧肉应该比较像是韩式烧肉那一类的吧，就是还有给泡菜啊什么有的没有的，然后也有石锅拌饭跟韩式冷面可以吃。超级回到饭店了，我在安利我朋友看《猎人》有个新片，然后顺便吃我在箱根车站买的，算什么纪念品吗？就是一个红豆馒头，这样没有不好吃。这支影片大概就这样。JY12. The doors on the right side will open. Please change your for the Tokyo Sakura tram.